确实，财经主管机关也提醒说有一些战争效应还是要注意的。今天1600新经济，我们就先请主播黄斐瑜为大家整理。好的，安琪，的确，我们看到呢，因为这个战事延续，所以大家也很关注呢，这个金融业呢对俄罗斯目前曝险的情况究竟如何？这个风险高不高呢？我们目前来看呢，以这个寿险跟银行业对俄罗斯曝险的一个情况，寿险业来讲呢，其实已经从1月这个金额呢1382亿，到了2月的时候呢是减少到了1149亿，等于说这个8家的寿险业者呢，其中已经有6家，他们公告呢是有减损。这个金额呢是99.67亿，将近100亿左右。那么其实从这个乌俄战事爆发以来呢，除了这个金融业受到影响之外呢，其实有60家台湾的这个机械业者呢，订单也都因此受到了波及，而且这个金额呢，预估呢是大约有2亿元左右。那么央行总裁杨金龙呢，现在就提醒了，其实呢，因为乌俄战事，目前全球的经济呢有面临到这4大风险，都是接下来要特别关注的，包括呢这个地缘政治因素的影响呢，让通膨的风险呢是持续的在往上升高的。那么也因为战争的这个关系呢，原物料价格是持续的往上飙，它可能会让这个全球高通膨的时间呢会持续的更久。而另外呢，就是对这个货币的一个干扰因素了，可能呢会让这个债务风险呢也因此跟着来增加。而且我们来看到呢，另外要特别关注的是，其实就是新冠疫情的一个反复的一个情况，所以呢导致这个劳动人口呢现在出现了下滑，甚至呢接下来还有可能会引发粮食危机。好，不过昨天苹果还是发表了新品，那么就要请斐瑜带我们看看这供应链上哪几家业者预估会接到最多单呢？好，首先受惠的呢，第一个当然就是台湾的这个护国神山台积电的部分了。我们看到在这一次苹果的春季新品的一个亮点呢，就是怪兽级的晶片 M1 Ultra 是由台积电呢来独家操刀的，因为它是采用这个5奈米的制程，功能呢非常的强大，也展现苹果要冲刺 PC 领域的一个企图心。那么接下来对于台积电在高阶制程这一块这个订单呢，可以带来这个注意。而另外就是在鸿海的一个部分了，因为这一次我们看到呢，除了这个新品的5G 平价手机之外呢，另外还有像是这个绿色的 iPhone 13啊，以及桌机 Mac Studio 等等呢，主力代工厂呢，其实都是鸿海，是组装厂呢，可以说是鸿海是最大的一个赢家。所以呢，在今年上半年，其实整个业绩也是非常的强劲的。我们来看到，对台湾的厂商来讲呢，一个重要的警讯要特别来关注，这是大陆的 LED 的龙头叫做三安光电，他们公告说呢，他们已经接获了这个大客户Mini LED 的这个订单，打破了过往是由台湾富彩独拿这样的一个局面。当然指的这个客户呢，就是苹果了。那么这也凸显出一个问题，就是呢，其实台湾厂商苦练多年，这个高阶显示技术呢，现在已经被红色供应链呢给瓦解了，而且其实这个发生的时间点要比预期要来得早。好，不过我们这边先看一个热闹滚滚的房地产329档期要到了，业绩的推案状况怎么样呢？斐瑜。好，果然在今年其实是非常的一个火热的，房市呢依旧非常的热。我们看到呢，以这个6都加上新竹来看的话呢，推案最多金额呢就是在新北市了，有1979亿哦。那么其次呢，则是在台北1277亿，另外台中呢其实也都是超过1100亿的。在这个6都加上在新竹的部分呢，整个推案量呢就达到了有7007亿元，年增率呢是将近有5%，是创下了近5年以来的新高。这显示呢，虽然政府呢在打炒房，但是呢依旧房市非常的火热。这当中呢，我们刚刚提到了推案王呢，就是在新北市了，这个推案金额是最高的。但如果说以跟往年相比的话，案量的增幅呢，则是新竹拿下增加最多，这个幅度呢有142%。另外几个指标的这个大案都在100亿以上呢，像是台北市呢就有台北之星，那么这里呢是地段非常的好。另外在新北三重，因为这里有新北第2行政中心，所以呢前景非常的看望。再来则是在新竹香山这里的地保一期了，我们看到呢也有达到300亿，那么也是新竹这几年以来规模最大的一个推案。好，更多的新闻内容呢，要请您扫描我右手边的 QR code 锁定
订 TVBS 新闻网。另外呢，您也可以透过 TVBS 脸书粉丝团，那么还有 YouTube 以及呢在 App Store 的部分呢，搜寻 TVBS 国际 Plus 就可以获得一手的国际焦点。以上就是今天的新经济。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